好，来继续来看台塑今仔日开股东会，总裁王文恩无到场，由董事长林建南来主持。林建南承认讲，今年这个石化业的景气无乐观，但是台塑也是积极做海内外扩建甲投资。啊，这个股东会嘛通过每一股配息4.4，讲是这4年来上价。安尼甲比起来。股王大立光就加真好康咯，发出着79块的现金的股利，创下着大股的纪录。台塑四宝最近拢伫开股东会，虽然头一季4间金鸡母干那1间趁钱，不过董事长林建南依然真有信心。随着疫情进一步的缓和，更多国家已经解封，全球经济已经有复苏，石化产品需求的提升，有力带动石化产品价格的上涨。最近台塑集团歹消息有够多，先是和网络乌客侵入台湾最大集团地位，佮因为疫情的问题，甲油价落价，就咧让予鸿海集团。不过今日台塑的股东会，议员决议配发4.4的现金股利，发280亿给股东。欧佩克产油国和俄罗斯能否履行减产的协议？第三，中美贸易后续的发展。第四，两岸的ECFA早收清单是否终止？以布兰特原油来讲，顶礼拜每桶已经冲破40块的美金，不过台塑趁钱的表现唔是伫油价尔，中美关系嘛是其中一部分，就看后届要安怎和小股东安心投资。